唐诗欣赏，今天我们要来学一首戴叔伦的《江乡故人偶极客舍》。天秋月又满，到了中秋时节，秋夜天空里的月亮又圆又满，城阙夜千重。在秋夜里的长安城，看似有千重声，还作江南会。你回到江南来，和我相聚一起。翻疑梦里逢，此景让我怀疑，好似在梦里相逢。风姿惊暗雀，秋风吹动着枝头，惊动暗夜栖息的喜鹊。露草覆寒虫，秋天满有露水的草覆盖在寒虫之上。羁旅常堪醉，你我客居他乡，彼此经常畅饮到醉。相留未晓钟，互相挽留，最怕听到早晨的响钟，而要彼此告别。我们再来朗读一次戴叔伦的《江乡故人偶极客舍》。天秋月又满，城阙夜千重，还作江南会。翻疑梦里逢，风姿惊暗雀，露草覆寒虫，羁旅常堪醉，相留未晓钟。作者简介：戴叔伦，字幼公，江苏常州市人，唐代著名诗人，诗多以描写农村生活为主。非常谢谢您对 Great Kids Learning Channel 的热爱，希望你能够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按下 Subscribe 键，或者按下订阅频道键。订阅频道后，同时旁边也有个小铃铛，希望你也能够按那个小铃铛，我们的 Channel 的资讯就会自动的传递给您。同时也希望你能够对于我们的影片按一下喜欢或者按赞，也谢谢你的观赏。